视频说两个事，一个就是我大概猜到了面具人是谁，另外一个就是为什么90集里边藏海忽然间像失智了一样。首先说一下为什么藏海这集忽然间很冒进要杀平津侯，我的理解是他应该也是一种演戏，因为他知道铜鱼有3枚，而他进了密室发现只有1枚的时候，那么他此刻就知道只杀平津侯是不够的，应该是有3位仇人的，所以他在痛哭之后又恢复理性，甚至把那个铜鱼的盒子都特别小心翼翼的把它摆正了，证明他又开始恢复神智了。而这时候关峰正好出现和他相认，知道藏海身份的人只有面具人，那关峰肯定是被面具人救的。如果按照面具人一贯的调性来说的话，他肯定是在利用关峰，而关峰自己却不知道，他就傻傻的变成了面具人的一个棋子，来推动藏海去找他父亲的遗物的。可怜的就是关峰深陷其中却不自知，你希望他师父给他取名关峰，就是希望他官风自在，清风相随，一生随心所欲，自由自在，结果深陷在这巨大的阴谋中，被人利用，还没法逃脱，挺可怜的一个人。而从藏海的角度来说，他就刚好可以利用关峰出现这个事件，将计就计，假装找一下，然后告诉面具人自己要去复仇了，把面具人引出来，结果引出面具人，面具人真的告诉他背后有3个人，那第3个人大概率就是面具人，因为他说1枚铜鱼在平津侯这儿，另外1枚铜鱼在大太监那儿，那么第3枚铜鱼在哪？根据现在已有的线索，前面那场很精彩的黄陵断龙石的那场戏，哪一个人可以和这2个人平起平坐，势均力敌，成3角之势？如果不算还未出场的人物的话，那么很明显了，就在2个人中，一个是文官之首吏部尚书中极殿大学士石一平，另一个就是户部尚书建极殿大学士内阁次副赵秉文。根据断龙石那场戏的话，我觉得赵秉文的概率更大一些，因为他在那场戏里边有点像个小透明的存在，就按照剧本杀推理来说，他的概率更大。石一平就更像帮这个凶手赵秉文挡枪的一个角色，所以我觉得赵秉文的概率会更大一点。不知道你们怎么看？如果分析的不对，让我提前道歉，对不起。帮忙了，没时间，一会儿就要看新出来2集了。我们就用现在时间赶快说一下，就是黄陵断龙石的那一段文戏的一些细节。首先看这场戏的时候，我们要知道藏海要达到的目的是什么，他需要知道文武百官要什么，他们要的就是顺利下葬不生事端，所以藏海就可以拿捏住这一点，实现自己的目的。他本来其实只要抓住他们的代表，就是皇上就可以了，揣摩皇上心思，搞定皇上就可以了。但是结果出了第一个意外，就是皇上因为哭得太伤心，结果第2天没来，所以他就立马改变了方针政策，他就让那个姬波波让他介绍一下那个文武百官，他想看一下哪个人他到底可以利用。比较重要的2个人，一个就是石一平，吏部尚书，中极殿大学士，他为官比较谨慎持重。谨慎持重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他不想出大乱子，也就是说这场事情如果出现任何意外，他都会把它修正回来，让它顺利进行下去的，所以他很重要，一定要拿捏住他。然后另外一个人就是赵秉文，户部尚书，建极殿大学士，为人孤傲清高，也就是说他其实瞧不上大家玩的这些花招，他有点想置身事外。所以说你如果再回头看一下这场戏，你会发现这2个文官他对每一个事情每一句话的态度是不一样的，而且最后赵秉文也没有站出来，站出来是那个石一平，刚好符合他们2个人的性格。细节一，藏海刚出来，一群临时工看到了，他们很害怕的跑到暗香哥身后，你们一定要看一下，真的很搞笑，把暗香哥给推到前面，他们站在身后。而且后面还有个情节，就是他们一看到可以溜了，立马就跑掉了。细节2，群臣们看到藏海出来之后，立马站身起来了，因为大臣可不愿意给凡人下跪。更细的是什么？是皮金侯先站起来的，皮金侯站起来，其他文武百官一看，然后才站起来了。因为这个黄陵落龙门石这个事情，说白了就是皮金侯主持的，大家都要看他的眼色来行事，大家都要听他的指挥。细节3就是站位很讲究啊，因为暗香哥是青天剑的主管，他是管黄陵事务的，所以他会站在那个断龙树的旁边。杨真和那个曲角官位比较低，他们是站在后边的，而且后边藏海出来之后，他们会一路小跑的跑到平津侯这边，站在最前边，大家可以注意一下这个动作。还有就是石一平和赵秉文这2个尚书，他们是什么时候被藏海给说动的呢？就是藏海提到这件事情会涉及到先皇，2个大臣才被触动，然后互相看了一眼，但是看完之后，后边赵秉文
因为又是那种孤傲清高的样子，就开始有点事不关己了。反而是那个石一平一直想着怎么把这件事儿给摆平，他就代替了原本皇上的角色，他就参与到这件事里边。还有一个关键的核心点就是后边有一个太监，其实他类似于苏公公苏培盛的感觉，他出来说及时要过，如果这个段龙石还没有放下来，那么就真的会不成体统丢面子。他其实代表就是皇帝的心思，而这个时候石一平正好是比较谨慎持重嘛，他也是怕误了及时，今天没法交代，所以就站出来替皇上问出了那句话，就正中下怀，让你出来可以，但你能保证这个段龙石下来吗？其实皇陵这个项目本来也不归他户部管，就是被藏海这个纵横术给忽悠了，又加上苏培盛公公的这个话，他才站出来替皇上问出了这句话，才让藏海的目的达成。你说皮金侯不知道吗？皮金侯其实也知道藏海想让自己问这句话，但他就是故意不说。但是没办法，现在已经说了，只要这句话一说出来，那么藏海接下来提的任何请求，大家都会答应的。所以真正坑了杨真的是谁？其实就这个石一平，也相当于借别人的手剪除掉了平津侯的一些羽翼，最后就是杨真被坑了。哎呀，今天就先说到这儿，一会儿还要看今天新出了2集，姐妹们咱们下次再聊。我发现《藏海传》2个互相呼应，细到让人起汗毛的地方，就这2个细节一个比一个吓人。第一个就是平津侯让藏海看的《魏辽子》这本军事书籍，这本书是战国著名的军事家、政治家魏辽所写的。这本军事书里边所描写的思想，活脱脱的就是平津侯为人处世之道。首先，这本书反对唯心主义哦，在古代有一本军事书反对唯心主义，而你想想，平津侯也很反对唯心主义，很不喜欢这种迷信的说法，不管是雷击木事件还是说皇陵事件之后，他都和主角说，我根本不相信那些鬼魂之说，他是一个实用主义，就不相信这些迷信的东西。第二个，这本书主张刑罚和暴力，整本书里边经常提到的字就是诛杀诛杀杀杀杀，和平津侯一模一样，很喜欢杀人。第三个很吓人，他主张权谋，出敌不意，出奇制胜。如果真这么写的话，那证明平津侯再憋一个大的，可能想着怎么一招把这个藏海给制服，后边估计有一个大招在憋呢。第二个很厉害一点，就是在刘贤墓里边说刘贤和单一子的那个故事。单一子的那个墙上不是要塞一个字吗？当时为什么推断出是横字？是因为单一子一直在周游各国，巧妙的在维持着各国之间的一个平衡，或者说单一子最擅长就是咱们藏海也擅长的纵横之术，所以他那个字是个横嘛。关键是这个横字和这集的结尾，藏海把那个青铜匣放到那个牌匾上，那个牌匾上那个4个大字的最后一个字相呼应，那个字也是横，他写的是清君是横，吓不吓人？更吓人的是什么？这个清君是横，它出自晋代陶渊明，清君导横门，则令闻孔昭。这个里边的横是指维持陋室的那个横木。整句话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就是君子在陋室，品德高尚，名声也能远播。更吓人的是什么？是因为陶渊明之所以写这句话，是为了解释孔子的另外一句话，尽德修业，以及时也。这句话什么意思？真的很吓人，要不断修养自己的品德和能力，善于抓住时机，提前做好准备，刚好可以成为这一段故事的判词、总结词。就是说藏海不着急复仇，要不断精进自己的能力，做好万全的准备，等待时机，一击成功。厉不厉害？太吓人了，写的这么细，这拍的也太细了。这个段龙石落不下来，你动了什么手脚？我什么手脚都没动，就是我命不该绝。安抚先帝之灵需要一个八字和先帝相合之人，永远待在皇陵中。不是我，那是谁？杨真，你胡说八道！你进去。真的好爽啊！看到这里真的好爽，尤其杨真还抬着下巴给自己鼓劲往前走，然后走到暗香哥旁边，还白眼了暗香哥一眼，就是因为暗香哥多嘴说自己八字全阴，所以才害自己进皇陵的，还摆了一眼，真的很搞笑，那小眼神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哎，没动，侯爷他撒谎，他撒谎，真的很好玩。段龙石的戏能让肖战稳住顶流的位置吧？就演得好，而且妆造也好看的要死。那个抹眼泪真的太帅了，因为我命不该绝。我操！上次听到这么顶的话，还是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太帅了，我只能说太帅了。有看完《藏海传》7、8集的吗？真的太好看了吧！我真的现在看完有点嗨，想和大家分享一下。我现在是 get 到肖战颜值了，那个黄陵段龙石的戏，还有那个马车戏，马车戏下个视频再说。这个视频我说下黄陵段龙石的戏，我操！
有没有人和我一样，就是看到他们从墓室那个吃饭的餐厅里面出来，卡到那个门口的时候，我自己也像被中了一个飞剑，那个眼泪咵一下就掉出来了，莫名其妙就掉出来了。鸡伯伯，我是智奴啊！我靠，那个眼泪我都不知道怎么瞬间爆哭的。郑导也太会拿捏那个情绪了。这里我看有人说肖战那个眼泪也很绝，左一颗右一颗，左一颗右一颗。我还特意回去看了一下，徐志胜，这个世界上绝美的人不止你一个，还有眼泪左右护敌的肖战。郑导把肖战拍的也太好看了。然后我又想，这个剧每一集都在死人，这一集如果不死鸡伯伯，那死就是我们高明师傅啊。高明师傅可不能死啊，他一定要给我坚持到10集20集啊！咱们高明师傅还是蛮可爱的，一会儿是瞎子算命师，一会儿是医生，一会儿是水闸管理员，一会儿又是书店老板，又一会儿是什么刺客火枪手，就不用他不能做的事情。但是第8集他有自己小表情了，他们师徒好像没有那么一心了，面有寻死之相。但是你仔细想，其实肖战一直在防着他的师傅，包括前面没有透露关峰活着，还有好几个人知道他背上有伤的事情。他明明发现庄二公子的真实面貌，但他又不告诉他师傅，所以藏海是有防备的。还有他走到断龙石的时候，他摸着左肩，然后眯着眼，然后又睁开。你从一个暗的地方到一个亮的地方，光会很刺眼，所以你会先眯着眼，然后再睁开。他左肩擦伤了，像刚刚抬那个石门，左肩应该很痛，所以他才会这样扶着。就他这些小细节，让人看了就会觉得很舒服、很真实，就不像其他那些古偶，就是肚子扎一个匕首之后，他都没有任何表情，该干嘛干嘛的。就那种剧，你能看进去吗？看不进去啊！而且从墓室边走出来那段对话也很经典，就肖战那个表演和台词功底增长的不是一点点。我承认之前说肖战演技不好，说太大声了，对不起。